嗨，范好。有空可以聊一下吗？什么事啊？我看夜光，最近因为你一直在烦恼。那关你什么事啊？因为看到为了你难过，我很担心。我都没有担心了，你要担心什么？对，我知道最近跟他走很近。没有，你不要误会，我是真的很在乎他。我希望你可以接受我。都高二了，为什么要现在才跟他好？我也没想到能跟他变成朋友，只是想到他在我人生最难过的那一刻出现，还帮了我。现在居然还能遇到他，而且还可以走这么近，我觉得好不真实哦。我怎么闻到一股恋爱的酸臭味啊？你不要误会，我们还没有在一起啊。所以，你不只想当朋友喽？我我跟你说，喜欢一个人很辛苦，尤其是夜广，他什么都好，可是在恋爱上面的天赋不到1%。所以，我现在应该要跟你说谢谢。这么寒。可是我还有一件重要的事要跟你说。什么事？你说看啊。就是我哥啦，阿健，他要我把这个给你。我是第一次看他这么真心对待一个人，拜托你给他一次机会。那他为什么不自己拿来给我？他找了你很多次啊，只是你都不听他解释。拜托你再给他一次机会啦，你考虑一下。这项链是他自己修的哦。拜拜。对不起，我知道我这样很烦，可是我真的想到最笨的方法，就是在楼下等你，因为我真的很想见到你，可以回我吗？